献给一个死去的姑娘，祝庆英义，告诉我你处女心中的秘密，告诉我你葬身地下的秘密。我要知道为什么你现在成了水，是清新的河岸，那儿一些赤露的脚在用烂墨洗涤。告诉我为什么在你披上的秀发上，在你那受到爱抚的芳草上，燃烧或安详的太阳在降下滑落，爱抚它，抚摸着你，犹如一阵清风只吹送着一只鸟儿或一只手。告诉我为什么你的心像一座清小的丛林，在地下等待着不可能飞来的鸟儿，这整个的歌儿在眼睛上面，在无声的经过时变出梦话。哦，你歌儿啊，献给一个死去或活着的躯体，献给在地下缠绵的美人，你歌唱石头的颜色，吻我嘴唇的颜色吧，歌唱吧，就像珍珠母在睡觉或呼吸，这个轻腰，这个犹豫胸膛的微弱的容量，这无视风儿的漂浮的卷发，这双只有寂静在荡漾的眼睛，这些如同珍藏的象牙的牙齿，这种拂过枯草纹丝不动的微风。哦，你欢乐的天空像浮云般移动。哦，幸福的鸟儿，你在肩头微笑，清新的泉水潺潺流去，同月光一起把你缠绕，柔软的草地受爱慕的脚步在上面踩过。选自《20世纪外国诗选》。